看看新闻网。记者走访了上海的多家屈臣氏门店，都没有发现此次事件所涉及的屈臣氏珍珠真挚美白面膜。据店方表示，上海的所有屈臣氏门店已经在事发第二天，也就是8月7号，将该产品全部下架。虽然现在的话还是没有任何证据表明消费者他这个事故是跟我们产品之间是有关系，整个其实还是在一个调查的阶段的，已经是向着全国店铺发出了一个暂时下架这样的一个通知。不过屈臣氏方面坚称，该款产品配方通过了欧洲第三方机构进行的独立评估测试，以及中国规定的各项检测，符合中国化妆品卫生规范标准及要求。产品自2010年上市以来，在整个中国市场已经售出90万盒，此前从未收到过过敏投诉。目前他们已经联系供应商对有关产品进行进一步检测。我们现在已经安排供应商对有关的产品，我们现内部的话会做一个检测，同时的话如果有需要，我们也会联系到相关的部门去做一个进一步的测。东方卫视记者施正报道。